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叔，这里是一个专注聊养生的频道。如果您对养生感兴趣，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你一定会有不错的收获。如果你有什么疑惑或建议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会在线等着你的来访交流。入冬后，想必大家都吃了不少好吃的来进补，所以今天就不说吃的了。给大家介绍几个养生穴位吧，可以缓解身体的一些小毛病哦。按揉养肝窝，拯救受伤的肝。临近年末，就少不了各种聚餐，很多人会跟家人朋友喝小酒，开心是开心了，但肝脏很受伤。不仅如此，不少人还会放飞自我，熬夜，甚至是通宵。所以，大家在闲暇之余，不妨按揉身上的2个养肝窝，能够起到养护肝脏的作用。1. 按揉太冲穴，疏肝。太冲是肝经的原穴，原穴的含义有发源、原动力的意思。可以说，太冲穴为人体足厥阴肝经上的重要穴道之一。临床研究也发现，太冲穴的疏肝效果尤其显著。位置：沿着第1、2指间向足背上摸寻到有凹陷处，约2横指宽。操作方法：盘腿端坐，用左右拇指同时揉按左右脚的太冲穴，力度以能感受到酸胀感或胀痛感为宜。每次持续3到5分钟，早晚各一次。2. 按揉大敦穴，养肝穴。大敦穴是肝经的起点，肝经由此向上循行至生殖器、肝脏、脑、眼等处，刺激大敦穴可调养肝血。位置：大脚趾甲根边缘约2毫米处。操作方法：盘腿端坐，左右拇指分别按揉左右大敦穴30次，早晚各一次。按揉助眠窝，让你睡得香。即使是进入适合冬眠的季节，很多人依旧有睡不着、睡不香的烦恼。从中医角度讲，发生睡眠紊乱的原因多是心肾不交。心五行属火，属阳；肾五行属水，属阴。正常来说，心火温煦肾水，肾水滋养心阳，为水火相济。但如果心火较旺，不能下沉到肾水，或者肾水不足，不能滋养心阳，就成了心肾不交。调养时，可从茶疗、经络理疗和调神3方面着手。茶疗可以喝些安神茶，如加味酸枣仁茶、桂圆红枣茶等。而经络理疗和调神是咱们今天要说的重点。1. 经络理疗。我们身上有不少助眠穴，经常按揉可帮助入睡。安眠穴在胸锁乳突肌和头夹肌中，耳后高骨后方凹陷处。按揉此穴能安神定志，促进睡眠。建议每晚睡前按揉2分钟。手心脚心，双手手心交叉搓揉脚心，搓热后再搓50下，睡前1小时左右进行为宜。手心有劳宫穴，是心包经的穴位；脚心有涌泉穴，是肾经的穴位。手心搓脚心，可使心肾相交。2. 闭目调神。睡前平躺在床上，双手叠加，右手在下，左手在上，放置于关元穴肚脐直上3寸处上，双目微闭，控制意念，先集中于关元穴，然后随左右手飞出，再收回至关元穴，如此循环15分钟。咽痛咽干、咳嗽咳痰，按止咳穴。到了冬天，很多人都有咳嗽的毛病，还有不少人是呼吸道传染病的遗留症，总是咳个不停，嗨，整个人都咳到不好了。除了吃药，大家还可以辅助按揉手上的鱼际穴，有助于恢复。鱼际为手太阴肺经的行穴，气血出入的关键穴位之一，五行属火，行主身热，因此鱼际可以清肺热、平咳喘、利咽喉、消肝积、缓解伤风、发热、咽干、咽喉肿痛、失声等症。中医临床上
鱼际穴还常用于调理声带，对慢性咽炎、声带过度劳累引起的音哑、失声等。此外，经常按摩鱼际穴还可以预防感冒，缓解口舌干燥的症状。位置：以一手手掌轻握另一手手背，弯曲拇指，按至酸痛明显处即是鱼际穴。操作方法：操作时，以一手拇指指端垂直按揉另一手的鱼际穴，以感觉酸痛明显而能够耐受为度。单侧按压2分钟，左右交替，早晚一次。注意，按压时要使力度深达皮下组织，而非只在皮肤表面按揉。快按揉3个穴位缓解。进入冬季后，人们常常感觉疲倦，没有精神，这时候我们一定要注意好好休息，同时还可以按揉以下几个穴位，能够起到缓解疲劳的作用。1. 点揉百会穴，调情志。位置：头顶正中线与两耳间连线的交点处。操作方法：10. 中2指并拢放于百会穴上，顺时针按摩约3分钟，之后做点按约2分钟。功效：该穴可调节精神状态，改善抑郁情志。2. 揉按关元，固本培元。位置：下腹部，其中下3寸，过中指近掌关节至横门的4横指宽，前正中线上。操作方法：一手掌根放于穴位之上，顺时针按摩，并注意调整呼吸。按摩约3到5分钟后，搓热双手叠放于关元穴上，呼气时下按，吸气时掌根紧贴皮肤上抬，如此反复3到5分钟，至下腹部有温热感为宜。注意要带动皮下组织一起运动，而非只是在表皮画圈。功效：按摩该穴可固本培元，是常用的保健穴位之一，对人体内分泌功能有较好的调节作用。3. 点揉太冲，改善情志。位置：足背第1、2指骨间，指骨底结合部前方凹陷中或触及动脉搏动。操作方法：一手拇指按于同侧下肢的太冲穴位上，其余4指放于足底太冲穴的对侧，拇指固定于穴位处，带动皮下组织朝向足趾的方向来回做按揉，并配以点按法，双侧同步操作，按摩约5分钟。功效：按摩该穴对改善情志抑郁、舒缓精神症状有较好的调节作用。最后，给大家说说按揉穴位的注意事项。身上有炎症不能按，炎症疼痛，表现为皮肤红肿，摸上去皮肤温度较高，不动也痛，此时绝对不可自行按摩捶打，需要及时就医，让医生判断处理。照痛点按摩，应注意区分是肌肉酸痛还是炎症的红肿热痛，按摩力度不可过猛，以适度压痛为宜。一般按摩时间不可过长，5到10分钟即可。如未缓解，应立即停止按摩。如疼痛加重，则应及时就医。按揉穴位要持之以恒，只按1、2次是没有效果的。按揉穴位仅做辅助日常保健手段，绝不可替代治疗。